租65万起跳，完美咖啡进驻 Honey Pea 就职。全台第一家24小时营业的韩式烧肉店 Honey Pea 空租4个月，迄今终于租出去了，是连锁咖啡店布纳咖啡。位于台北市基隆路一段新一路口的 Honey Pea 来自美国维吉尼亚一个社区，2015年时登陆台湾就造成旋风，临近台北101世贸中心等地标，主打24小时营业。刚开幕时，店内一位难求，必须等候1到2个小时以上。Honey Pea 曾因拒付65万元中介费挨告，台北地院审理时查看双方合约约140平店面，前2年每月店租65万元，后3年每月75万元。若以中介说法没有降租推估，月租金65至75万元区间。新租客布纳咖啡馆在北北桃有5间店，主打咖啡轻食，客单价从100元到1280元不等。据内部人员透露，新一店将在7月开幕，因应区域客群，营业时间规划从9点到凌晨1点，预计7月开幕。经手的中介公司不愿透露租金细节，仅表示周边近100平店面租金落在50至70万元之间，强调没有降租。客群上面可能锁定的还是白天的上班族和夜归的人士哦，那加上餐随点随拿随走的这个消费模式哦，消费流量可能会比之前的烧烤店面来得高哦。那店面位于信义区的外围哦，消费课程可能会被101的美食街啊，还有像是很多餐饮店面聚集的这个五星街的商圈给稀释哦。